这个乌龟怎么这么眼熟啊？哦，这是莲花精，快点来，干什么？内急，方便一下。偷马的丑八怪，站好！啊！偷我的马，丑八怪！哪里丑了？我看到是圣和演员。云墨，你是什么时候瞎了眼的？参见山主。还不赶紧谢恩？不必，白漂亮这个名字可不怎么样，又不好听。要不然，咱们改一个名字，严淡。后言无耻的言，风轻云淡的淡，这倒挺适合我的。别太过，忘了也好。在凡间，我只愿保护着你，让你快快乐乐的过这一生。别拿下来给我顶着，你只需躲在我身后，谁都伤不着你。杀尽天下翻归人，这个乌龟怎么这么眼熟啊？哦，你居然是个乌龟小王八！别笑，再笑杀你灭口我！快站住！云梦，云梦，快救我！不是说人是吗？哎，云梦，云梦，你知不知道他的真身是什么？啊，我猜他应该是屎壳郎吧。什么屎壳郎？我在你心里就是个滚粪球的虫子呗。哎，他比屎壳郎没强到哪去，他的真身是一只大乌龟。原来是个小妖，注意了，紫菱的真身是一只乌龟小王八。哎，云梦，云梦，你这个见色忘义的，我回来再收拾你，臭八怪！云梦，云梦，你手上怎么这么多疤？我以前没有发现，这是怎么弄的？区区小伤，何足挂齿。